会长于一体。那楼下就是商业配套了，商业街现在已经开始营业了，我们一起下去逛逛吧。在森林城市还有一条免税商业街，就是这里啦。那在这里售卖的烟酒、巧克力及各种电器都是免税的哦。要是逛累了，还可以来到我们的